明天下午，这是礼拜2，对，礼拜2，这礼拜3，明天礼拜3的下午，这是礼拜5、礼拜6，明天开始它的这个系统开始压下来，所以看到这个地方的这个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台南嘉义以北都会有进来影响。然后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南部，你看到北部这个空下来，啊，看到中南部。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压下来的时候，最后断开的时候，它会有一个上面有一个空档，就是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接上线了，然后就变成一个很强的雷雨包，尤其是雷雨包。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产生在台湾西部地区，所以我们绝对不能等闲视之这个风面系统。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来解决台湾的渴。现在这个东西它会带来大量的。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就是石门水库，还有西部地区，宝山水库这个地方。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地区好像时间没有很长，到周末之后就稍微短了。可是，在1、2、3的话，在礼拜2、礼拜3的话，它如果能够下很大的雨，像上个礼拜4，对，1个小时就下了70，台北地区啊，如果它可以维持这种70、80下在水库上面，对水库绝对是不无小补。另外，我不显示，你说，在华南这些每周6日晚间8点到10点，八尺门的辩护人，东森戏剧台。插播最新消息，就在稍早10点11分，花莲发生规模5.9级浅层地震。这场地震全台有感，最大震度4级出现在花莲县基期、花莲市以及南投县奥万大，震度3级地区分别是台中县、台东县等等，提醒民众慎防剧烈摇晃。我都没有想到，简书培跟张思高2个人可以携手合作，弄了一个调阅小组。调阅小组要查什么？查柯文哲在讨论到跟公司业务有关啊，这富邦银行要讲的是这件代志。本行行员禁止事项啊，这个不是只有富邦啊，所有的银行都禁止这些事情。对，好，现在发生其实他这个银行的这一方就在打脸气象署地震速报，那一家的意思就是说，如果那一个对话真的是台北富邦的屏东分行或屏南分行的行员，那个人气象署地震速报，第二个注意安全，根本没有这个。我们台北富邦的训练不可能让我们的行员跟客户有这样的对话。如果有谁假冒我们的行员用这样的对话，你都不要理他，因为这个禁止事项不是才刚写出来，对，在台北富邦银行的网站上面早就明明白白列了20项禁止事项，这10项是其中之一，没有错。那所以徐小新每次只要丢奈，而且他丢奈的截图都蛮奇怪的，没头没尾啦，没头没尾啊！你看这个说什么开枪，你叫我去开枪都可以。我们上次就问嘛，那这句话的前面那一句是什么？是什么情境才会说你叫我去开枪都可以？前面一定有一句说他讲了什么？对啊，我就拱起来，我说对，哎呀，我有挺你呢，你干嘛这样为我？我最挺你了。我是你的好兄弟，我跟你讲啦，你别叫我去处理上，我就去处理上啦。对，你别叫我。徐小新婆婆的房子为什么能够在短短2个月内跟同一家银行借3次？特别是徐小新的婆婆这个房子到底市价是多少？为什么一个老房子在屏东能够借到1450万，而且跟同一家银行在短短2个月借3次？特别是他借的对象是富邦银行，我觉得问题是出在这里嘛。现在发生，如果不是富邦银行，哪一家银行愿意呢？气象署地震速报，我补充一下，富邦银行全名叫台北富邦银行。现在发生，当初呢是在马英九时代，强烈摇晃。富邦银行是小银行，台北市银行是大银行。好，因为我爸爸就在台北市银行，好当年，然后呢，那当年是那议会马市府跟议会报告是用富邦，那用低价哦，那把这个台北市银行给并了，那个时候还引起很大争议哦。那时候还有一个是那个听过那个黄珊珊在讲那个故事的时候，他说他那时候都在议会，然后大家为了那个股价应该购买股价多少，好，市府跟议员各种方面都在那边吵架，吵。那因为有的是认为说那是贱卖啊，有的是认为说股价太高买不下去啊，吵了半天也这么简单。好，我再问，银行已经不准他们的行员用 LINE 跟客户联络，结果徐小新所秀出来的是行员跟他婆婆客户的对话，而且对话
要写这一些讯息之前，先讲5分钟的话，然后这个讯息才按照这样子写出来。哎，难道已经打了5分钟的电话，不知道她婆婆是谁吗？当然知道，知道以后还故意问说啊，她婆婆还故意问说啊，你是富邦银行的那个专员吗？都讲了5分钟的话，还问说你是那个人吗？太假了。第二个，徐小新以前说我们家很穷，我们是早餐店的女孩，不过她今天却说我们早餐店很好赚，一天可以赚2万。哈，因为早餐店一天可以赚2万。我讲我问到以前咧卖卤肉饭，我们家在士林市场卖卤肉饭跟麻鸡，卖到我要读高中，要读工专，我妈妈跟我讲没有钱给你读，所以我知道去读哪里，我只好去读师专。我今天才讲哦，徐小仙。人家黄杰翻出徐小新2018年的脸书发文说，当时还说家里没钱，因为是开早餐店，所以家里很穷，没有钱。现在呢，突然间他说我们家早餐店每一天可以赚2万，哇！我真的是看了不知道怎么讲。所以吴欣岱说徐小新的名牌事件不对的，应该是打着穷苦出身博同情，全身名牌的双标。和政治人物无法解释的财产清单是否和权势挂钩，才是应该要正面说清楚的部分。还有徐小新现在呛人哦，他说他从不假装宽容大量，他呛绿营说，摇摆无落魄的故啦，每一笔账我都会算啦，因为啊我是天蝎座不好惹啦，而且我是 A 型啦。不过马上被打脸，有个占星师接关键说，哎呀，你被呛的反而是不用怕了，为什么？因为徐小新啊，他是。1小时我眼前一黑呀！还有网友戏称可以免费陪吃365场婚宴，薪水半价。不过有人点破，代驾师其实就是婚礼顾问，而且工作要求更多。有分析认为，代驾师的出现实际上反映出现代人在婚礼筹备方面的需求与市场变化。面对快速的生活节奏与巨大的工作压力，越来越多年轻人希望有专业人士能够代替他们完成繁琐的婚礼筹备工作。华视新闻卢佑竹、陈淑珊报道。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现在发生有感地震，请注意安全。这晶片龙头厂辉达跌幅高达10%，让人很担心这人工智慧的前景。不过呢，辉达最近亮相新款的超级电脑，黄仁勋亲自剪彩，说这个超级电脑能够提供更强大的运算效能，而且重点是由鸿海组装代工，而这个电源跟机壳也都是来自台湾，是台达电跟勤诚来供应，都是来自台湾的供应链呢。Everybody just calls you the Godfather. When the Godfather says something, it happens. Yeah. When the Godfather wants something, it happens. Yes. Obviously, that's not true. 被外界形容是 AI 教父，辉达执行长黄仁勋谦虚又幽默的否认，但谈到人工智慧，他自信地说，未来将迎接人形机器人时代。You could just see that the manufacturing cost of a humanoid robot is likely to be a lot. 言论往上一提，直接跳狗链。旁边朋友拿手机拍下，但耍帅不到几秒钟，下一秒糗大了，油门跟重心没抓好，他整个人往后滑，重摔倒地，车身高速摩擦地面，还冒出阵阵火花。本来想拍影片耍酷，却变成了恐怖意外纪录片。慢动作仔细看，骑士摔落，臀部着地，人跟着惯性继续往前滑行，双腿臀部高速摩擦，就连裤子都磨损，血迹斑斑。背面臀部全是大面积擦伤，忍着痛好不容易站起来，伤得真的不轻。这段影片在网络上疯传，引发热烈讨论，不少人直呼太危险、太可怕，真的是劝世影片。但却也有网友戏谑笑称，猴子的屁股果然是红色的。拉起来的时候，你油门就横定了，那他有在多吹油门，多给的话，车会翻呐。专业重机人士透露，确实有玩家会尝试危险跳狗链，但影片中的男子就是把车头抬起来后又补油门，才会往后翻车惨摔。与危险驾车行为，得依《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3条，处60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锾，并吊扣牌照6个月。虽然无法确定影片地点到底在哪，但警方提醒，骑车上路千万不要尝试模仿危险动作，不只可能吞下最高3万6的罚单，还要被吊扣牌照6个月，而生命安全更是不能这样开玩笑。记者潘瑞林昭贤台报道。
好，观众朋友，目前我们在台北的摄影棚是发生了明显的地震，刚刚我们的摄影机以及灯架都是明显的晃动当中。那么我们知道是在10点11分是地牛翻身，台北建筑物都是明显的感受到摇晃。目前知道是呢震央是发生在花莲，那么规模是有3级以上。稍后来自地震测报中心的最新消息，随时带你掌握。好，另外来看到是台中市有一名骑士骑车行经沙鹿区的沙田路，突然右侧一名阿伯骑车起步却没有注意路况，直接冲出来，两车是猛力的撞击。小人国游乐设施旋转木马22号中午突然停摆，不止一个游乐设施受到影响，还有部分器材也都没有电，因为桃园又发生了停电事故。我们刚好在吃饭，对，然后可以下而已，大概2-3分钟左右。学校老师带队户外教学，刚好遇到停电，好在园区有备用电力，5分钟内就排除，不影响设施。